以一曲《我的歌声》里走红的曲婉婷呢，近日被曝恋上了身为钻石王老五的温哥华市长。这千里姻缘一线牵的，真是深深的脑海里原妙不可言呐。因为一首《我的歌声》里长期定居加拿大温哥华的华人歌手曲婉婷一夜爆红。 别看人家才刚成名，其实已经31岁了，也是时候谈婚论嫁了。而最近有消息传出，曲婉婷的恋爱对象竟是温哥华市市长罗品信。据悉，男方大她19岁，曾有一段婚姻，膝下有4个孩子。恢复单身后的她，被当地媒体封为温哥华首席王老五。不过，对于这段恋情，曲婉婷助手回应称，两人只是好朋友而已。